今天的课里面呢，我要先复习一下哈，我们上次讲的内容。我们上次讲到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哈，然后讲到在传统的 approach 里面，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的算法是怎么样呢？先算整个 sample space 它的个数有几个，然后再来算你有兴趣的那一个 event 的个数有几个。然后 probability measure 就是这个A 的个数分之 B， 大 omega 的个数，这样子来定义它。啊，但是我们上次说，哎，这里面这样子的 probability measure 的定义有一些问题，它要求你必须是 finite omega， 它要求你必须每一个 possible 的 outcome 的几率只是一样的，啊，symmetric outcome。那下面的这些例子里面，都是我们生活里面有可能看到发生的这个随机现象，但是这一些里面都违反了这边的一个，或者违反这边的两个。所以这样子定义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没有办法应用到各式各样的随机现象上面去。那这时候怎么办呢？这时候我们就要把原来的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有的某些性质把它抽取出来。好，那这时候我们做的其实是一个抽象化的动作。那大家很多人都是数学出身的，我们经常都听到什么呢？数学是一门很抽象的科学，对不对？啊，那这个抽象的科学，经常这个抽象这个名词代表的是什么呢？代表的是说这个东西不容易理解，很难理解，啊，不太没有什么比较没有什么直观的现象上面的解释，那这个代表了这个抽象这两个字，我其实蛮喜欢这两个字的。抽象这两个字，它有一个意义是说什么呢？把现象抽离掉。好，现象抽离掉之后，你只剩下那个跟现象，就是看不清楚现象这样子的状况。那数学为什么一直会被比较多的人认为它是一个比较难理解的科学呢？因为它把那个各式各样的现象，把它抽离掉，留下来的东西啊，那你仔细想想看，我们之前讲过的要 count 一些集合的个数的方法，我们讲的 list permutation、combination 那些东西嘛，对不对？啊，那在那些东西里面呢，我们 list 的时候是用一个向量代表它嘛，对不对？那这个 list 的这一个概念、这个方法、这个用向量代表它的方式，可以应用到很多不同的现象里面去，对不对？所以我们讲了很多 list 的例子，讲了很多 combination 的实际例子，讲了很多这个 permutation 的实际例子。那一些例子的那个现象被抽离掉之后，留下来的东西就是 list 这个结构，或者是 permutation 的这个结构，或者是这个 combination 的这个结构。好，所以这个抽象化的这个概念呢，有一个意义是在讲说，我把真实的，我们 example 里面有时候是算，每个人的生日，对不对？好，上次有算一个每个人的生日会在同不会在同一天的可能有多大，对不对？算那一些总共有多少个个数那一些东西，那我们把它抽离掉之后，它就变成一个 list 或者一个 permutation 啊，把那个现象抽离掉。那还有另外一个抽象的解释方式是这样。他把事情的某一个结构的精华抽出来，抽取出来，所以这时候你看到的其实是它是从各式各样的现象里面把它们共有的性质抽出来，抽取出来。那这时候抽取出来的这些性质呢，其实就是所有的这些现象的核心的结构，每个现象都拥有的部分，我们把它抽取出来。啊，所以从各式各样的现象里面抽取出每个现象都拥有的那个核心的结构，这个也叫抽象。那事实上，我们为了要解决刚才那个传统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没有办法应用到各式各样的现象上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就要从传统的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把它某些核心的结构抽取出来。抽取出来之后形成的是什么呢？这三个公理。一个是讲说集合的几率只要大于零，一个是讲说所有的可能性大 omega 这个
样本空间的几率值是一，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有相加性 disjoint， 这些集合是 disjoint 的时候，好，彼此之间都没有交集的时候有相加性，我们就抽出这三个主要核心的性质，这三个核心的性质我们让它保留在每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这样子定义出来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就可以处理这些的状况。换句话来讲，我们把这样子定义出来的传统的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的某些不适合的部分把它洗掉，把它丢掉，好，那留下来的就是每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应该要具有的性质。好，所以这时候我们从这个传统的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抽取出来这三个，好，那等一下你就可以看到我们抽取出来的这三个可以发展出来很多的结构。所以之前我讲说这三个就有点像椅子的三只脚，这三只脚就撑起来，撑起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这样子的结构。好，那既然是这三个是从这个传统的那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的定义里面抽取出来的，那他们应该要在传统的 probability measure 里面应该要拥有这样子的性质嘛，对不对？好，所以这边请大家 check 一下， check if 这三个公理在传统的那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的定义里面是不是满足。好，我们传统定义的方法就是集合有兴趣 event 的个数分之大 omega 的个数，在那一个定义方式里面这三个性质是不是都满足，请大家 check 一下。好，那这三个性质在这个状况底下就被从这个 classical 的 approach 里面被抽取出来，让它变成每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都要拥有的性质。好，那这是我们上次讲到的内容。好，那还有我们上次就讲就是说这样子的定义方式并没有定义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的值是多少，好，跟传统的这个 approach 相比，传统的 approach 事实上是可以拿来算几率值是等于多少的。你如果只有拥有这三个公理的话，你是没有办法算说几率值是等于多少的。所以等一下我们要谈一谈如何来定义，当你在这三个公理底下建立出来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如何来定义出一个怎么样子计算的值。那第二个就是说从现在开始我们可以把这个 probability 这个东西当作是一个 event 拥有的性质。这就很像什么呢？你们每一个人身上都有携带的一个值，是你的身高，是你的重量，对不对？每一个 probability 每一个 event 每一个事件身上，你也可以想象它说每一个 event 身上都携带着一个重量，这个重量就是它的 probability。 所以这个 probability 变成就是跟随着 event 的一个性质。好，那接下来我们再往下讲哈。现在我们要来谈这个问题，怎么样子 define。 好，前面我们谈的这三个公理底下我们没有办法用这三个公理来真的算几率值。好，所以怎么样子 define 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在这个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换句话来讲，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它是一个从所有的事件所形成的这个集合，所以它定义在每一个事件上面。那这个定义在每一个事件上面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子定义它才会形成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呢？我们现在要看这个问题。然后呢，我们现在要只针对这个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因为 continue 的 sample space 它的定义方式对 event 对事件的定义方式比较不一样。好，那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我们再回顾一下，在上次我们讲到的时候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基本上有两个状况，一个就是大 omega 的个数是 finite， 第二个呢大 omega 的个数是无穷多个，但是是可数的。好，可数的这两种状况。好，所以现在我们来谈这个怎么样子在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上面定义 probability measure 这件事情。好，那我们先来想一个问题， probability measure 是定义在这个2的大 omega 所有事件形成的集合，
好，那每一个事件都还是一个集合，所以它是集合的集合。好，定义在这个东西上面，所以我必须对每一个大 Omega 的子集合都定义一个重量给它，每一个 event 都携带着 probability 的这一个性质，每一个 event 都有它自己的重量，那我就必须针对每一个 event 都定义它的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是多少。好，那这是因为我们可以看得到我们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基本上是一个从2的大 Omega 印到实数这样子的函数。好，那既然要定义这样的函数，你就必须对这里面的每一个元素，这里面的每一个元素是大 Omega 的一个子集合，定义它的值是多少。好，所以我们看起来是似乎是必须针对大 Omega 的每一个 subset 来定义，它的 subset 有几个？大 Omega 的 subset， 我们上次有提到，总共有2的 n 次方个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是不是必须针对2的 n 减1次方个事件，每一个事件都要定义它的几率值呢？为什么会变成2的 n 减1次方呢？你看，大 Omega 的几率值已经定义了，大 Omega 本身就是它自己的一个 subset 嘛，啊，所以这是因为这个减一是因为你已经定义了大 Omega 是等于一的。好，那我们是不是必须要在这么多的子集合上面，每一个子集合个别的定义它呢？好，我们现在来接下来来看一种定义方式。假设大 Omega 它的集合是小 Omega 1小 Omega 2一直延续下去，哈，它可能是 finite， 这个集合可能是 finite， 要不然就是无穷多个，但是是可数的 countable 个。好，那我现在定义一个小 p， 好，记住比较一下这个小 p 跟大 p 的不一样。这个是小 p， 好，那这边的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是用大 P 表示，那大 P 是从2的大 Omega 印到实数的函数，小 P 呢是从 Omega 印到实数，所以它是直接定义在 Omega 上面的每一个元素，每一个元素上面定义一个值。然后呢，这个小 P 我们令它让它满足一些性质，小 P 定义每一个小 Omega 的值都必须要大于等于零。然后呢，所有的 Omega 加起来，所有定义在这个大 Omega 上面的这些小 p 的值加起来是等于1的。好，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就是说我现在有一个大 Omega 这个空间，这个大 Omega 里面有一些元素，我们用点代表它。好，那这些点的个数可能是有限个，也有可能是无限个，但是是 countable。 然后在每一个点上面呢，我定义这个点它的小 p 的值是多少。好，我用这个高度代表它小 p 的值。好，所以我们可以做类似这样子的事情。好，那我们定义好了小 p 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每一个大 p， 大 p 是针对 event 来定义嘛，所以这里面的 a 是一个大 omega 的子集合 subset。那对于这个子集合，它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我们怎么定义呢？我们就定义说落在这个大 A 里面的那一些小 Omega 的小 p 值把它加起来。 OK， 好，所以你可以注意到在这种定义方式底下的话，基本上我们就是如果你这边有一个集合是这个集合的话，这个是你的 A 的话，这个 A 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就是落在这个 A 的里面的这些点的小 p 值加起来。好，那如果我们这样子定义 probability measure 的话，我们就可以发现，就是说这个大 p 定义出来的大 p 它是一个 probability measure， 也就是说它满足了前面的这三个公理，它满足了前面的这三个条件。好，那这边给你们当 exercise， 就是说我这样子定义出来的这个大 P probability measure 它满足这三个公理。好，所以请大家 exam 一下，检查一下。好，一到三这三个公理用这样子定义出来的方式是不是满足。好，
那这样子你就可以看得到，如果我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定义的话，我要定义一个 probability major， 我要定义一个大 P， 我只需要先定义小 P 就好了。小 P 定义好了之后呢，大 P 的值基本上就是由这个方式算出来。好，那这样子你需要定义几率的状况从2的 n 次方减1这么多个，每一个上面本来都要定一个几率值，就 reduce 下来到这里面总共可能就是 n 个这样子而已。好，所以这是 discrete 的 sample space 的时候，好，你要定义它的 probability major 的话，你可以在每一个大 omega 里面的元素上面定义它们各自的 probability major， 然后呢事件的 probability major 就透过sum 所有这一些落在这个事件里面的小 omega 那一些的小 p 值把它加起来就是了，这样子你就可以形成你的 probability major。 所以只要定义小 p， 大 p 自然就跑出来了。 OK， 好，所以你不需要在这么多个 event 上面个别定义它，你只需要在这边的小 omega 上面个别定义出小 p 的值就可以了。好，那记住小 p 的值必须满足每一个都是大于等于零，以及加起来 total 是等于一的这个性质。好，好，那接着你可能又会问啊，那小 p 的值要怎么定？你说要定义大 p， 可以透过定小 p 嘛？小 p 定出来了，大 p 自然就定出来了嘛？那小 p 的值怎么定？好，那小 p 的值每一个可能发生的 outcome， 有可能的几率值哈，这个在几率上面有一些 argument 哈，那这些 argument。它有一种路线是所谓的 frequency 的路线，用频率来定，啊，有一种路线是所谓 basing 的路线，啊，它是用所谓的比较主观一点的方式来定义几率值，啊，那这个我们在之后会讲到。所以关于这个小 p 的几率的定义方式呢，我们可以等到我们讲到比较后面的时候大家再来看这个 argument about subjective。 objective 有一个是主观的，一个是客观的 interpretation。好，那这一个在 lecture notes page 2至15到17。好，所以这是在我们以后要讲的这个 lecture notes 里面。好，好，那接着下来我们把这一套方式要定义大 P 先定义小 P 的这个方式，好，套用到一些 example 上面来看。好，第一个我们先来看所谓的 classical approach。 在 classical approach 里面，每一个事件的几率就是那个事件里面包含的元素个数分之大 omega 的元素个数嘛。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每一个大 omega 里面的个别的 outcome， 好，个别的 outcome， 好，记住这个之间的差别哦。大 omega 里面的元素是一个可能的 outcome， 一个可能的结果。二的大 omega 里面的元素是一个事件。所以我们现在针对大 omega 里面每一个可能的 outcome 定义一个几率值，定义的几率值是什么呢？大家都一样嘛，对不对？我们之前讲过 classical approach 里面是所谓的 symmetric outcome， 也就是说每一个 outcome 发生的几率值都一样，所以自然而然它就定义成 number of 大 omega 分之一。那在这，那比如说呢，这种定义方式，那你定义出来这个样子了之后呢，其他的 event，其他的各式各样的 event， 自然它的公式就会变成这个 event 的个数分之大 omega 的个数，自然而然就会产生出来这样子的这个probability major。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 example。 比如说你丢一个你现在在掷一个骰子，好，那掷一个骰子有六面嘛，对不对？假设这一个骰子是一个公平的骰子的话，那它的这个可能出现的 outcome 是1到6嘛。好，
那这个1到6里面，因为它是一个公平的骰子，所以它各自出现的几率只是六分之一。那这时候如果你要计算，就是说它出现 odds， 它出现那个奇数格的话，那这个是小 p 哦，这个是小 p 定义在每一个 outcome 上面的小 p， 各是六分之一。你要计算这个事件的时候呢，这个事件是135这些 outcome 所形成的，这时候你就把小 p 1、小 p 3、小 p 5的值加起来，就变成六分之三。那这个六分之三事实上就是我们之前讲的 classical approach 里面 probability A 等于 number A number 大 omega。 好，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到，在这个状况底下，我们现在发展出来关于 probability measure 的这个架构涵盖了传统的 approach。传统的 approach 只要在这边令它的小 omega 每一个小 omega 的那个小 p 的值是一模一样的时候，你就产生了传统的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这个 non equally likely 的 event。 好，之前我们有看到在这个 lecture notes 2-4 的地方，好，我们也有看到另外一个，我们也有看到一个这个sampling the probability proportion to size， 这时候你出现的是 non equally likely， 也就是说你的大 omega 里面的每一个 outcome， 每一个可能发生的结果，它们的几率值都是不一样的。好，它们几率值是允许不一样的。好，那在这个状况底下我们来看一下哈。好，比如说我们现在是丢一个 unfair 的这个骰子，这个骰子是做过手脚的，灌过水银还是什么样子，所以它的某一面出现的几率特别高。那在这个状况底下，比如说一这一面一点的这一个面出现的几率值特别高，它出现的几率值是八分之三。好，那其他的面呢出现的几率值是一样的，各自是八分之一。那我如果这样子定义的话，我就在大 omega 这个集合上面，大 omega 的集合是一到六嘛，每一个 outcome 定义出一个几率值，那这些几率值都是大于等于零的，所以满足前面的这个状况，并且这些几率值加起来是等于一的。好，这边有六到二，总共有五个，这边是八分之五加八分之三是等于一的。好，所以这个小 p 是满足前面的这个状况的。OK， 好，那在这种我定义出来小 p 的之后呢，所有各式各样的 event 的值就由小 p 来计算它。所以在这个状况底下，如果是 art 135的话，就把小 p 135的值加起来，就变成八分之五。好，所以定义小 p 之后，就可以出现 probability measure。好，好，然后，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原来前面我们讲的一个例子，在non equally likely event 里面，这个式子已经不成立了。好，那我们现在把它的这个性质抽取出来，形成三个公理，然后用定义小 p 之后再定义大 p 的方式，我们就可以处理下面这一种现象。好，这个现象的范围就已经超出原来 classical approach 的范围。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状况。我们之前有讲这个有一个例子是这个 roulette， 好，赌轮，好，一直玩玩到你赢为止，对不对？好，那这个状况传统的 approach 不能处理的原因，是因为它的大 omega 这时候它的 omega 的个数是无穷多个，好，所以你有可能第一次玩就赢了，你有可能第一次玩输了，第二次玩赢了，你有可能第三次的时候赢，前两次都输掉。好，所以它的大 omega 的可能值是1、2、3是一直到无穷大，任意的整数都有可能。那在这个状况底下的话，这一个 approach 已经不能适用了。那我们来看一下目前我们定义的这一个定义 probability measure 的方式可不可以运用上来。好，那我们知道之前我们有谈过，就是说你如果是要赌红色的话，红色赢的几率是19分之9嘛。好，我们之前在第一张投影片的时候，在这里，
在这个地方啊，我们有算出来，就是说你如果赌红色的话啊，那赢的几率是19分之9。所以换句话来讲，在这边我们如果令 R 等于19分之9，也就是说你赢的几率是19分之9，那每一场里面你输的几率当然就是19分之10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现在来试着定义小 P 看看。第一场你第一场就赢的几率值是多少呢？第一场就赢的几率值就是你玩一次然后你就获胜了。换句话来讲，这边的事情发生了，所以几率值是19分之9，是 R。 那如果说你这个 outcome 出现的是2呢，那2的几率值是多少呢？2的状况是什么呢？你玩的第一次是输的，第二次才是赢的。好，那这边有一个所谓的 independent 的这个性质我们还没有讲，但是直觉上面来想的话，你就可以想象说我第一次是赢，那第一次的结果跟第二次没有关系，所以我第一次是赢的几率是第一次是输啦，第一次是输的几率是19分之10，但是我第二次是赢的，所以这时候乘上第二次的几率就变成19分之9，变成 Q 乘上 R 这个样子。那如果是你第三次的时候，你一直玩到第三次才赢呢，那前两次都是输嘛，前两次是输，每一次的几率值各自是 Q 嘛，所以这时候变成 Q 乘 Q 乘上 R， 就变成 Q 平方分之 R。 好， and so on， 你可以在每一个 outcome 上面定义出一个小 p 的值啊，比如说你第 N 次才获胜，才得到第一次赢钱，那你前面的 N 减一次全部都输掉嘛，每一次输的几率值是19分之10嘛，所以这边就变成 Q 的 N 减一次方乘上 R。 啊，那透过这个方式，我就在小 P 上面定义出来这个每一个 outcome 的几率值，并且呢验证一下每一个小 P的值都是大于等于0的嘛。好，然后呢把小 p 加起来看看，我们把小 p 的值加起来看看。好，小 p 的值 n 从1一直加到无穷大，把它带进来，pn 是等于 r 乘上 q 的 n 减一次方。好，那 r 再提出来，然后里面 q 的 n 减一次方 summation 起来是1减 q 分之1，那 q 是等于1减 r 嘛。好，所以1减 q 分之1R 就变成一，所以这个小 P 也符合我们前面讲的这两个性质，小 P 必须满足的性质，所以我就在这个上面定义出小 P。 啊，那记住一下，就是说这边的大 Omega 哈，它是 infinite， 但是是 countable。 啊，那我定义出来小 p 之后呢，任意的事件，任意一个只要是包含在大 omega 里面的事件，我们定义它的大 p probability measure 的方式，就是把那一些落在大 A 里面的那一些 outcome 的几率值把它加起来。好，那比如说我现在有兴趣的事件是出现奇数，我在第一次赢或者第三次赢或者第五次赢或者第七次赢，那这时候这个事件它的几率值就变成 summation 这一些奇数的值，把小 p 的值 summation 起来。好，那你把它带进去 k 等于0到无穷大 q 的 2k 加1减1，这个就是小 p， 小 p 的这个值带进来。好，那再把 r 提出来，里面剩下 q 的2减 k， 因为1跟1消掉。好，那这时候这个计算出来 summation 计算是1减 q 平方分之1。好，那这时候你就可以算出来它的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是29分之19。好，那你就可以看得到，原来这个 classical approach 不能处理的这个状况我们现在也可以处理了，透过把三个公理抽取出来这三个公理，然后呢在小 omega 在那个大 omega 里面的每一个 outcome 上定义一个小 p 的值，你就可以定义出来一个大 P probability measure。 好，那这边请大家想想看哈， question， what if we directly define 大 POn
如果我们不透过定义小 p 的方式，我们直接在2的大 omega 上面定义每一个事件的几率值呢？那这时候你定义出一大堆事件的几率值，要令它大于等于零，这是比较容易的。要令它就是大 omega 等于，这也比较容易。但是每一个事件，你要令它满足这一个条件，不同的事件，它只要是 disjoint union 起来，就会是等于它的和。你要定义在每一个二的 n 次方减一个事件上面的值，满足这个条件就比较困难。好，但是你透过小 p 的方式去定义它，它自动就满足了，自动就满足了。所以为什么要你 check 这三个公理，用这种定义方式是不是成立？好，就是这个原因，它自动就满足了。OK。好，到这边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就是说我们从 classical approach 里面抽取出来这三个公理、三个条件。好，这三个条件我之前有讲，好像三只脚一样撑出了这个probability measure 这个桌子或者这张椅子。好，那这个东西上面还有什么样子的性质在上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三个公理可以导致某些结果。好，那这个就有一点像什么呢？我们知道那个光线我们知道颜色，我们知道颜色，这个世界上有各式各样几千几万种各式各样不同的颜色嘛。好，有无穷多种不同的颜色嘛。但是所有的颜色事实上只有三个原色就可以形成，你知道吗？好，所以你们以前学物理的时候可能有学过所谓的三原色。好，那三原色就是 RGB。 好，一般我们会用这个代表它。然后呢，你透过这些颜色去互相混合，它就可以配出任何各式各样的 color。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事情有一点类似这样，我们从这个 classical approach 里面抽取出来现象，抽了三个条件出来，这三个条件会带来其他的性质。 OK， 这就有一点好像这三个条件在那边混合，就混出了各式各样不同 probability measure 应该要拥有的性质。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一一的讲这些性质。好，第一个我想先由这个性质开始讲。对任何的 sample space 大 omega， probability measure of empty set， 也就是空集合的几率值一定是零。好，空集合的几率值一定是零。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证明。我们在这个 axiom 3里面，好， axiom 3是说 disjoint 的集合 union 起来的时候，它会等于这个各自的 probability 相加。那我们令 A1 是等于大 omega， 啊，然后 A2 一直到 AN 一直下去都是等于空集合的。然后根据公理三，这一些 event 连集起来，这一些 event 连集起来， omega 跟空集合所有的集合连集起来，它形成的是大 omega 嘛。好，那它就等于什么呢？各自的几率值加在一起嘛。好，因为它们之间的交集都是空集合嘛，任意两个集合之间的交集都是空集合嘛，所以就等于各自的第一个是大 omega A1 加上第二个呢是probability 空集合，第三个也是 probability 空集合，第四个也是，所以 summation n 从2到无穷大。好，那这两个东西必须相等。那我们知道这个东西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根据这个第二个公理它是等于一的嘛，对不对？这边也是等于一的嘛，所以这边减过来了之后，你就得到 summation p5 空集合的这个几率值无穷多个加起来要等于零。那什么东西
大于等于零的东西加了无穷多个之后等于零呢？唯一的可能值就是 P5 这个 P empty set 是等于零的嘛，对不对？好，那这就证出来了，这个性质空集合的几率值是等于零。好，我把它叫做这个 equation 1。然后接着我们再来看下一个 equation， 下一个 proposition， 下一个性质。如果现在有 finite 个 mutually exclusive， 也就是说现在有限个，他们彼此之间是 disjoint 的，他们彼此之间的交集是空集合这样的集合 A1 到 AN， 那他们连集起来的几率值是等于他们各自的几率值相加。好，那你们对比一下这个，对比一下这个性质，这边是讲什么呢？无限多个 union 起来等于各自相加嘛。好，那在这个 proposition 里面它是讲有限个，所以这是那个第三个公理的有限版本。好，所以这是 finite version。OK， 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证明哈，在第三个公理里面呢，我们令 a n 加一等于 a n 加二等于一路下去等于什么呢？等于空集合。那因为这个 probability 空集合是等于零的，这是我们刚才证过的性质，所以自动由这个公理三自动的就 imply 这个性质。好，也就是说在这个里面一直到第 n 个之后的全部是空集合，然后这个式子成立嘛，然后后面空集合的这边的几率值又是等于零的嘛，所以你就自动形成，就是说有限个相加一定是等于有限个各自的几率值相加。如果这有限个集合它们之间是 mutually exclusive 的话，彼此之间是这个 disjoint 交集是等于零的话，好，那这是第二个 equation。那接着我们再来看，回到这个式子来看。这个式子是说，如果 A 是一个 event， 像这个样子，这是大 omega， 这个是集合 A， 好，中间这个部分是集合 A， 那它的 complement， 好 ，complement 的几率值是等于一减掉这个 PA 的几率值，好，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它们两个 union 起来是等于它嘛，它们两个是 disjoint 嘛，好，所以自然它们两个几率值相加是等于它的几率值。那它的几率值是一嘛，所以自然就形成这个一减的状况，所以把它写一下 proof。我们知道 a complement 跟 a 的连集是等于大 omega 嘛，然后a complement 跟 a 的交集是等于空集合嘛，所以 probability 大 omega， 根据刚才的这个第二个式子，我们就知道它是等于 probability a complement 加上 probability a 各自相加嘛。好，那又根据这个公理二，我们知道这个 probability measure 等于一，好，那你自然而然就会得到这个公式。所以 complement 等于 complement 的几率值等于一减掉原来那个集合 a 的几率值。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 proposition 哈，如果 A 跟 B 它是两个 event， 并且 A 包在 B 里面，就像是这个状况。所以这边你有大 omega， 里面有一个比较小的集合是 A， 外面有一个比较大的集合是 B， 好，那 A 被包在 B 里面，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 ，A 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必定是小于 B 的 probability measure。那我们说 probability measure 是 event 自己
本身携带的一个性质，你就可以想象 A 的个子比 B 还要小，所以 A 的重量应该是比 B 的重量还要小，就类似这样的概念。并且呢 ，B 减 A，B 减 A 指的是不包含在 A 里面，但是包含在 B 里面的这一些这个集合。B 减 A 它可以写成 B 交集 A complement 嘛，这个集合的几率值就等于 PB 减 PA。我们来证一下，这证明跟刚才那个 A 跟 A 的 complement 加起来等于1的那个状况很像。好，我们看一下 B 的这个集合可以写成什么呢？ A 的集合连集这个 B 交集 A complement。 好，也就是说我把 B 的集合拆成两个部分，有一部分是 B 减掉 A 的这个部分，一部分就是 A 的这个部分。那根据根据上面的这个式子，根据上面的这个式子，我知道 probability of B 是等于 probability of A 加上 probability B 交集 A complement。 好，那这个是 by 2。 好，那我们又知道每一个集合的每一个事件的 probability measure 一定是大于等于0嘛，所以这个东西一定是大于等于 PA。 好，因为这个部分是大于等于0，那我们就证出来这个部分。好，那第二个部分呢，这个集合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我们就把这个式子里面把 A 移到左边去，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式子。OK， 好，所以这个是 by x y。 OK， 好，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式子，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性质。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下一个 proposition， 下一个性质。如果 A 是一个 event， 那 A 的几率值一定是落在0跟1之间。那这个部分呢，这个部分呢是我们前面的 x and y 嘛。好，所以剩下的是后面那一个小于等于1的部分。那我们知道1是什么东西的 probability measure， 是大 omega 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嘛，对不对？然后呢，然后呢 A 又包含在大 omega 里面嘛，就类似这边的状况嘛，一个集合包在另外一个集合里面，那它的 probability measure 它的重量一定比另外一个的重量还要轻。好，所以这边你就可以看得到这个，因为 A 是包含在大 omega 里面，所以这个 A 的重量一定不会比大 omega 的重量还重，那大 omega 的重量是1，所以它就小于等于1，每一个事件的几率值都小于等于1。好，那这一个 proposition 这边的这个性质事实上是你教科书里面的 x and y， 教科书里面的我们这边的 x and y 只要求 probability measure 是大于等于0就可以的嘛。好，那在那个教科书里面的 x and y 是，在教科书里面的 x and y 是要求它的 probability measure 要小于等于1。好，那从这边这个推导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事实上我们那个小于等于1是不需要的，只要有我们大于等于0的这一个 axiom 再加上其他两个公理，你就可以推出来它一定是要小于等于1的。好，所以这是我们这个 lecture notes 里面列的这三个公理的推导出来的性质，它不需要，它不需要直接加在它的这个公理里面。好，所以记住这个性质事实上是 axiom 1 in textbook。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再讲下一个性质。如果 A 跟 B 是两个 event， 那现在我们有要求 A 跟 B 是要 disjoint。 在上面这个地方的话，如果他们彼此之间是 disjoint， 我知道他们连集起来的几率值就是等于各自几率值相加嘛，对不对？那现在 A 跟 B 可以是任意的两个 event， 换句话来讲他们的交集
不一定是要空集合。在这种状况底下的话，他们 union 起来的几率值要怎么样子算呢？这时候这一个公式就跟你讲，它 union 起来的几率值就是 PA 加上 PB 再减掉它交集的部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proof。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proof。好，那这边用这个图形来表示，这是大 omega， 这是 A， 这是 B 嘛。所以我们把 AB union 起来的这个集合，这两个圆圈 union 起来的这个部分拆成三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什么呢？一，这个部分。好，二的这个部分就是它们的交集。三的部分呢，就是包含在 B 里面但是不包含在 A 里面的这个部分。我们把它拆成这三个部分。好，那我们就可以知道 A 连集 B，就可以写成什么呢？一的这个部分连集二的这个部分连集三的这个部分，并且一、二、三是 mutually exclusive， 它们彼此之间是交集是等于空集合的。你可以看得到这三块彼此之间都没有任何的相交的部分嘛。好，那既然123是 mutually exclusive， 我就可以套用上面的公式了。好，所以 probability A 连集 B 就等于 probability 1加上 probability 2加上 probability 3。 OK， 好，那这个是根据二的这个公式。好，根据二的这个公式，然后呢，我们现在看到左边的几率值是这三个相交，我们再来看右边，右边是什么东西呢？ probability A 是什么呢？ probability A 是 probability 一加上 probability 二嘛，对不对？好，因为 A 是这两块，这两块彼此之间又是 disjoint，所以 A 的几率值是1的几率值跟2的几率值相同的 probability B 是等于 probability 2加上 probability 3。 那 probability A 交集 B 呢？ A 交集 B 事实上就是第二块嘛，所以它等于 probability 2。 好，那你就可以稍微带进去A 的部分用这两个带 ，B 的部分用这两个带。好，那 PA 加上 PB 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部分跟这个部分被多算了一次，对不对？好，这边 PA 加 PB 加起来的话，这两个部分被多算了一次，它形成两倍的这个第二个区域的 probability， 所以在后面要把它减掉，啊，要把它减掉，啊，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到后面为什么要减掉它的交集呢？因为在 sum 起来的这个公式里面，你如果没有后面的话，你把后面这个去掉的话，后面这个去掉的话，好，你形成的公式就跟上面的公式一模一样的嘛。好，但是如果他们之间有交集的时候呢， PA 加上 PB 这个东西中间这个部分会被重复算两次，它的几率值会被重复算两次，所以你要把它扣回来。好，那这就是 这个公式在讲的事情。好，到这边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如果没有问题，我们就在这边下课哈。